确实，青年演员第一次上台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。其实刚才在后台已经非常的紧张了，但是呢，到了舞台上还是要保持这个面部表情，一定是微笑的，真的很不容易。其实刚才在后台都有点哆嗦了。那么接下来呢，给大家换一个形式，表演者是大家非常熟悉的青年票友刘宇，他为我们带来的这个台子曲非常新颖，《剑阁闻铃》。乐队伴奏呢是刘建华，我们常说上阵父子兵啊，这个乐队伴奏刘建华先生也是刘宇的父亲。那么接下来呢，就请我们掌声有请父子二人上场。杨国忠虽死，杨贵妃
在上在，祸国殃民，他们生来是一般通。这大唐的天下，真被他们断送，害我等舍高堂，披妻离子，亡命川中。请圣上赐贵妃子以平中怒，若不然恕我等不能保驾来往前行。唐明皇听此言，龙颜大怒，怒斥陈元礼：你胆敢纵容他们如此的胡乱行！陈元礼叩头谢罪，敬上驾乃为臣之过，但这军心已变，军令而难行，岂属末将无能？请圣上战息雷霆，要以社稷为重。常言道，红颜祸水，这倾国也倾城。唐明皇听此言，心思渐穿，说哪能要那爱妃的性命？这江山已没人，孰重孰轻？只听得众三军齐声呐喊：“请赐贵妃归天！”真是一语惊呆了杨贵妃，他呆若木鸡，寸步难移，无声无语，无悲无泣，只觉一柄利刃直刺胸膛，这心啊，心中悲痛。时过半晌，轻声说道：“孙万岁，岂有言君倾听？请万岁默念我杨玉环，要以社稷为重。”万万岁宽恕妾身，我再不能半驾入川中。祝万岁在前进路上多保重。就此拜别万岁，一转身行，他入了后厅。他来至在梨花树下，把身站定，高高悬起这三尺绫，一把心在深宫守重，有多少良辰与美景，这而今魂断马尾，花枝折痕断更飘零。看起来这富贵如云，不过一场繁华梦。想到此，他是银牙了，愁魂自尽，他命负幽冥。杨贵妃在梨花树下把命送，陈元礼率领的三军继续保驾往前行，山路崎岖难行走。这一日在建德御宇斩折在行宫，唐明皇思念爱妃难入梦，猛听得窗儿外叮叮当当响连声，夜深人静何无声响，这声音只是天人愁绪动地情。高力士急忙推窗撼动静，那启奏万岁是雨被风吹
敲打圆柳，唐明皇听此言，心中悲痛，这真是断肠人听断肠声。
他难以入梦，泪珠儿全都变红。是可怜凄凉人对这情意两尽，就听得泪湿鬓毛。哎呦，说请假登城，唐明皇一夜无眠，忽听报禀请假登城，他心中悲痛泪飘零，一往昔与爱妃同坐同行，形影相随，相依心两尽，这而今撇得朕孤孤单单，冷冷清清，凄凄凉凉，只身单影，我不愿独生，再不能与爱妃春意盎然携手同行的秋千龙，再不能与爱妃夏日消暑衣裳羽衣舞平，再不能与爱妃秋夜谈心轻轻切巧情意重，再不能与爱妃东窗里于是海浓山午夜情浓，再不能趁河分拆把情定，再不能寻思谱曲一曲清平怎么多芙蓉，再不能太夜池边弯月楼重赏心情，再不能在长生共祝长生，叹今生病何无期，终还不日破镜难圆，不善难梦，只愿朕有被誓言才落得连理之分，比一秒三生差鸾凤怎么各自西东，唐明皇越思越想越悲痛，到后来平定反贼假扮西京爱妃，你恨年年，那真是动人的心情。谢谢大家的掌声鼓励。接下来给大家再唱一个小插曲，是由韩德福先生在七八十年代谱的曲，那么词呢是毛泽东诗词，叫做《望桃沙·北戴河》。
长水。Oh,